灰色的心正在下雪，只因你将要离别，不再眷恋一切，厌倦着是是非非，从来不曾为谁流泪，独自承受喜与悲。如果爱也不对，不如就此告别。既然我们之间两个世界，何必苦苦留恋从前？不用争辩对与不对，就是毁灭把爱抛一边。既然我们之间两个世界，不再徘徊漫漫长夜，所有往事任随风吹，忘却承诺痴心的誓言。谢谢小哥好，哎，哇，罗斯峰先生你好，哎，温哥好，啊，叫温哥，这是怎么把人家吓一跳？不是，不好意思，这真的，他年纪也一看也知道比我长嘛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从小就看他，而且我比你矮，不是，我从小就看你的录影在长大的，啊，是吗？真的，不是，你还讲这个不把人家给气上声音？我现在想起来了，我奶奶也跟我提过，她年轻的时候也听你的歌。对呀，啊，还有你啊，小哥，你的歌我祖父最爱听，那个孟陀林唱的多好。哎呀，当场人家要报一件事，你这个长相叫人家哥姐的，一般人家都不太想回应，比较成熟。给你介绍，他十二岁就这个长相。假唱的，对，我那个时候跟我爸出门，人家都以为是他弟弟。十一岁的时候还不是长得这个模样的，对，一年之间变化那么大。哎呦，我长得多可怜啊！他以前出来的歌唱比赛脱颖而出了，大家都以为这个是不是好像是个退伍军人呢？哎，这后来才知道他十几岁啊。十几岁就出道到现在，但是发育就从哎，就像一条那个时候，所以叫大牛大干他骨嘞。大牛，他那是看您在唱这首歌的时候，这个画面，哎，真想到什么呢？明星就是明星 ，Camera Face 上相，本人更上相。哎呦，瘦一点比较好看哦。不，你这个这样子就真的很帅气啊。是吗？不会了，不会，你也不差。你看你的发型跟我那个差不多，都是往前的吧？啊，不是这个发，头发发质的问题啊。这个长相是更不能比。不会，你看，我们的长相是不是长得一模一样？你让我看一下。我如果跟你一模一样的话，那我是三生有幸。哎呀，客气，发型倒是有点像。不过说到这个，我刚刚看到这个画面上，我们三个人都穿的西装啊。对啊，哎呀，不要说什么这个明星的长得外表好就是吃香，就这样。光说我们如果去这个酒店里坐坐啊，哎呦，那小姐们一定跑到你桌边来坐。不会，你好，你好，哎呀，真是。一般的骑这个，他打你脚面都会招你一边去，汗臭的。你是考古的都会找你，其实我觉得是没问题啦，其实真的没问题了。每一种不同年纪的人都有他们的爱好嘛，他们喜欢的对象，而且如果说交朋友的话呢，那当然没有年纪的分别了。是，对，那当然了，有的时候又碰到一些忘年之交啊，对不对？像你来到台湾有没有什么一些？在台湾的朋友是蛮多，而且对我蛮好的。我从小就有一个幻想，如果有一天在任何一个地方给我碰到一个外星人，那就好了。结果在台北就碰到许绍舜了。哎呦，这是个外星人是吧？啊，哎呀，你把许绍舜当外星人，后来证明我是错的。我台湾的另外一个朋友跟我说，他不是外星人，他是一个马桶。那我就想到，原来外星人也会用马桶的。哎呀，那外星人长得跟马桶一样。许孝顺脸有点像那个卡通影片嘛，石缸怪羊啊。哦，想不到我们温兆伦这个闺中密友，这个是许孝顺跟你谈得很投机，奇怪，怎么跟许孝顺？你的密友也有蛮多的，我们都有啊。那你有没有什么特别谈得来的？我有啊，这个黄西田啊，哎，这个很奇怪哈。那年纪方面，哎，就是还差不成一个问题。差20岁左右，可能刚好这个住得近嘛，哎，常聊天呢，大家就是莫逆之交，是没有沟，没有那个年龄的分别，年龄的分别。说到我的朋友呢，小哥，你的朋友，对啊，我看到你的朋友啊，你们的比较怪一点，我的是菜头了。菜头那不是地震吗？是有点地震，也是很奇怪。就这个人投缘谈得来啊，这是哪里管什么外形，或者也没有问他拿演员啊，吉祥的东西。吉祥，你也看，你也看。
哎，那个节目还不错。今天刚才听了你一首歌，那是你这个好像刚刚跟台湾接触的一首最那个早期的一首，对，比较早期的歌，第一张唱片的歌。对，而且呢，这首歌呢是从广东歌翻译过来的。哦，其实广东歌也有很多很好听的歌。听说它的广东词意是更美，是吧？对，广东的歌词呢是比较更白、更直接。哦，在我们这儿改成我们两人的世界，是吧？对对对，比较文雅嘛，因为台湾的中文是比较文雅的。但是另外一首歌我更喜欢。哦，您现在又要带来另外一首我的朋友的歌啊，朋友的歌曲，对，我的朋友的歌，这首歌呢叫《情已逝》。哎呦，这是张学友的歌吗？对啊，我为什么现在要唱这首歌呢？因为我怕这个节目播出的时候呢，那个外星人会跟我断绝了所有的交往。啊，好好好，为什么？什么意思呢？就没有马桶用了，没有马桶。好了，接下来再来一首张学友的歌，对，张学友的歌，用广东话来唱。哟，广东的，对呀，这是我知道你们两个也会唱，哎，耳目一新的感觉啊，是的，应该好好来聆听。歌名叫做《情已逝》，情已逝，咱们再来聆听这首温兆伦带来的《情已逝》这首歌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成会或是彼此欠缺默契，从前情浓如酒，却遇着防卫。今天的你已是圆滑尽逝，回我身边，不过当初的爱已渐逝。滴着泪问什么因素错误计，情人能重逢心却未获联系。今天的你已是完全陌生，就算始终不变一般的美丽。情已逝，你当初伤我心，令我悲凄，不得不放弃，友情何时已消逝，没法可重计。情已逝，你当初一带走，便再不归。虽今天再与你，浓情仍然似水逝，从前莫。